即摆湘北咧落一寡咧西北河，提醒乡亲湘北这个所在落这个西北河，爱小注意一下。来看中华的消息，中华二林天人宫发挥爱心，将200多普渡的这个竞品呢，包括有4800公斤以及5只这个大猪公，搁行街等等，分散婚姻交付中心，庙方搁捐58万的红包，希望讲支持交付中心的囡仔来读册。中华二林的天人宫对2012年开始，就一直将物资捐予婚林家户。今年总共捐200多个普渡贡品，搁有5只大猪公、行街等等丰富的物资。就是有你们这些，就是让我减轻就是很大的负担压力。因为天人宫的主持欧建雄，较早生活伫较散车的家庭，无机会读册，即马有能力就特别鼓励囡仔读册，将来有好的品质。一切物品全部都涨价了，但是收入我们并没有比较增加，尤其家父帮助的家庭，可能他们收入不止没有增加，甚至来讲是减少的。婚姻家福中心嘛，真感谢所有物资，希望大家会当加关心社会的弱势族群。想要获取更多新闻资讯，想要看到主播最新的动态，赶快订阅华视YouTube频道。